来吧，看看这一网能不能上条大鱼。好嘞，可以。鱼你这边再补一网，再弄点小白条啥的，可以那个了，可以炸着吃了。你看这全是打到饵料。嗯，可以炸着吃了。收网。好嘞，这边再补一网。你们师徒2个人一块撒。哎，又有了，我就看到了，看到了。还有吗？下面？哎，2条，哎，掉了一条。掉的还挺大的。嗯。现在有几条？下面我感觉还有一条。下面一条。下面一条，2条。啊，掉了一条。掉了一条，本来可以3条了。来看看鱼啊。空了。有一条，可以的。OK。